大哥，不就是抄个人吗？有那么难吗？那不是一咬牙一闭眼就抄了吗？你怂什么呢？刚才林哥在底下想跟你击个掌，手你都不敢伸，你算什么爷们儿啊？你那么好的天赋，怎么着？真因为这事儿退回省队是吗？不就是抄人吗？来，上兵场练，我陪你练，抄，来，快点儿！你当不了我的陪练，全队没有几个人够格当我的陪练。我也想过这只是技术问题，拼命练总能改，但偏偏是心态，是要命的心态。我练短道10年了，我比谁都更希望留下来。骂人了？骂人怎么了？我必须要情绪稳定吗？唱。我刚才没有控制好情绪。挺好，挺好的。没控制住自己情绪，说明你真把我当兄弟了。真的，聂池，咱俩关上门，你想骂人，想打人，你想干嘛都没问题，都 OK。咱俩认识10年了，你第一回在我面前没控制住自己的情绪，但我觉得特别好，因为你这个状态，我感受到了，你把我当真兄弟了。不就是抄个人吗？有那么难吗？刚才林哥在底下想跟你击个掌，手你都不敢伸，算什么爷们儿啊？我也想过这只是技术问题，拼命练总能改，但偏偏是心态，是要命的心态。我才是那个最懦弱的人。你的脑子最好使了。都会好起来的，一定会好起来的。喜欢就是心里记挂着他，就想跟他一起玩。我也希望他只想跟我一起玩，不想跟别人。